每一个小问题和每一个知识点的分值都较大，一个选择题就4分，一个小问题的知识点得分也是相当大的啊，也是相当大的，可能你一句话一个判断就值3到4分，是吧？你那个就是这个刚才咱们过去那叫什么班，春季班，是吧？春季班我最后一堂课不是给大家总结，按国别总结那世界史吗？很多那个鸡零狗碎的东西，不这个词儿不合适，反正咱们都给总结上，对吧？就很多那个小小不言的东西，咱们都给总结上了。为什么都给你总结上？你比如说英国跟文艺复兴有关啊，记得文艺复兴可有英国，新航路开辟可有英国。为什么要总结这个？并不是说你非得去掌握莎士比亚的代表作是什么，不是要掌握这个，就是万一以后，比如说他考一个什么问题，涉及到英国了。而这件事儿恰恰跟文艺复兴有关，你记得写上英国当年也曾经有过文艺复兴，可能就这四个字儿就值4分。就像咱们的海淀的这个应该是临摹吧，临摹问你那个就是这个欧洲的启蒙思想，对吧？17、18世纪欧洲的历史分析，启蒙运动中发展进步的历史观产生的背景，对吧？产生的背景，有同学基本上就只会抄书上那点东西，那才6分。那你就想不到有英国的资产阶级革命，有工业革命即将揭开序幕。那你像这个呢？4分，对吧？4分。咱们这种考试点很多，分儿给的还比较碎，2分一个采分点，甚至一模还有1分一个采分点呢。高考绝对没有，高考的采分点最便宜也是3分。甚至4分、5分一个点，是吧？4分甚至5分一个点，是吧？所以你等今年6月8号考完，试题答案汇编就出来了，是吧？你要不要？反正发给你了，是吧？你可以看到那个答案汇编上没有详细的赋分。这道题这一问12分，他这个答案就告诉你这个一问啊12分，不会告诉你哪句话给你几分。所以你让你估，你估计你自己考了多少分啊？你估出来的那个分可能跟最后一公布的那个分相差甚远。为什么呢？就是你感觉哦，他就多这么一句话，我没说这句话应该不占分吧，应该占1分吧，对吧？应该占1分吧。结果好，这12分主要都指这句话，对吧？主要指这句话。您这句话也没答，8、6分都没了。所以我估计你看我答的差不多，我就差这一句话，我就估大胆估吧。这道题我10分，最后一公布，实际上这道题4分。对吧？谁让你4分？文科考试就这样，孩子一出来都特高兴。他妈一问考怎么样？不错，全写了，是吧？理科我三道大题没做，哎呦，这道题我得3，人全得-3，完蛋，我错了，是吧？哭丧脸出来。文科一问怎么样？不错，全写了。你关键看看你写的是啥，是吧？你写的是啥？是吧？作文是我的爸爸，你写半天你舅舅能得分吗？你想想，是吧？你想想能得分吗？是吧？所以就是你关键注意，啊，你关键注意你写的是啥，是吧？我就差这一句话，怎么就差这么点儿？你就差在这一点上，是吧？因为他的这个得分点是非常大的啊，所以你就不要啰里啰嗦啊，不要啰里啰嗦。每道题的标准答案字数在200到400，咱也甭400，就200啊。你直接把后面那400给我抹了，咱就200。这道题指的是哪题？37题，明白吗？37题，32到34分，200字给我打住啊，给我打住。这个每个问题的答案不要超过几十个字，那200字就打住了，完全可以做到。你要做不到，你的题就答不完。你答不完，到最后39、40题简单，你没时间做，是吧？你没时间，39、40题绝对比37题简单，你没时间做，是吧？你没时间做，你就倒霉去了，啊，你就倒霉去了。咱们这个高考的历史试题，它的原则。啊，我记得我也讲过这个，应该跟孔子做春秋一样，微言大义，啊，你说话要说的少，啊，然后这意思要表现出来，啊，你要这个不能这个说啰里吧嗦的说半天，最后还不正分，是吧？写半天来不要，你说你是不是讨厌吗？是吧？哎，最后还不正分，那，啊，不能这样，那，啊，不能这样，是吧？你写的越简练越好，啊，越简练越好，是吧？特别是最后阅卷的时候，给阅卷的老师创造
方便啊，创造方便是吧？这个三高考阅卷我参加过几回嘛，今年我肯定还得去啊。这个那么热的天儿，挥汗如雨的那儿盼呢，是吧？那儿盼赶上你，是吧？一道题，您答了跟一篇作文似的，是吧？我得一行一行给你看，找不着点，是吧？一行一行给你看，看半天你又不要，你说我这火都有，是吧？你说我这火都到哪儿了，是吧？哎，都真的，我能给你撕了，我说实在的，气得我，是吧？那卷子，是吧？是吧？所以你想我能给你高分吗？你最后去查卷，哎，我觉得这分给少了，你去查卷，你交了钱查卷，就查给你分加错了没有？你本人是见不到试卷了，你的试卷在启用前绝密，启用后秘密，你不够这个等级，是吧？哎，你不够这个等级，你不具备这个等级啊，你看不到，对吧？你看不到，是吧？所以你是看不到你的卷子的，就是你说让交了钱了，我给你进去查去，查完之后告诉你没加错，你的钱白交。我带过这么多年的高三学生去查卷，没一个查出来的，只有一个查的给他多加了，给他扣了11分了，是吧？扣了11分，是吧？扣了11分，是吧？那小子后悔了，又简直是肠子打结了，给后悔了，是吧？你何苦来呢？一查扣了11分，是吧？你这个。咱们就是说那个什么，就是你也别去添着乱去，是吧？我觉得我给少了，给少了你认倒霉吧，是吧？认倒霉，你去查绝对查不出来。你说我想看卷子，我觉得他给的不对，是吧？你不可能，你凭什么看卷子，是吧？你凭什么？没听说过，那没听说过。所以你要注意，那一定要注意，你字儿答的越少越简练，分点给阅卷人创造方便，写词儿别写整句话，是吧？把所有的大题当成填空题，写词儿别写整句话。听懂我那意思吗？啊，一定要写词儿，不要写整句话，是吧？一个一个的词儿，第一个什么词儿，第二个什么词儿，你在答题的时候，最好是没有标点符号。你要想点标点，你就另起一行，来一个一二三。你如果非要有标点符号，只能有逗号、句号，不能有问号、叹号，是吧？啊，有同学在那个。历史的问题上，是吧？这难道不是很有意见一件事吗？你问谁呢？是吧？你问谁呢？是吧？那什么，永远激励着我们前进，你爱上哪上哪的，是吧？谁问你这个，是吧？你就一定说我就写整句话嘛，我整句话在哪儿，是吧？我整句话，是吧？你不要写这个，写词儿，是吧？写词儿，历史是历史，我教给你的就适用于历史，是吧？我不管政治和地理，我看那个地理政治的那个卷子，就看政治的卷子。答案这么多，4分，看我们历史一行几个字儿，6分，是吧？6分，我们互相不理解，是吧？我们互相不理解，你们就沾一点东西你就给学生6分啊？然后我们说你这么多才给4分，互相不理解。然后那天特别好玩，那天中午看完卷子，让大家跟那吃饭聚餐。后来那个我们那个开校车的那个师傅，他就跟我们那讲说这个你怎么错车哈？如果说左边的车道的车并过来，你就要让他。啊，如果右边的车道的车并过来，你就不用让了，因为凡是发生碰撞都是右车负责任。然后那郑老师还拿笔记，是吧？笔记，是吧？还拿笔记。我说这有什么可记的呀？我说你听着啊，我告诉你，左边让，右边撞。我说你就这么得，是吧？哎，左边你就让他，左边车一并你就让他，因为你负责任。右边车你撞他，那怕什么呢？撞他给你修去，是吧？有撞了给你修，是吧？我说左边让，右边撞。我说再简单点，左让右撞，你完了呗。后来郑老师明白了，哦，我明白为什么你历史那答题那么简单，是吧？那么简单，这是词儿啊，写词儿啊，是吧？你他还记，若左边来车就左边让右边撞，完了吗？就是，所以他这个就是问题就在这儿嘛，是吧？你怎么给他弄简单，是吧？你怎么你说词儿啊，是吧？你把中心意思表达出来，是吧？你把中心意思表达，你书怎么看薄你也得这么看啊，你看词儿啊，你别看整句话，没跟你说的以前的字儿全没用吗？是吧？那没的以前的字儿全没用。你看词儿啊，你看整句话干嘛？没有人去看你的文笔如何，那是作文，历史不看文笔，就看有没有这些知识点。更也没有人去刨你的错字儿。现在刨你的错字儿，你这一天考完成负的了，那没法弄，是吧？没有人去看你的错字儿，是吧？所以你只要把这意思表达清楚，就完全可以。明白我说这意思吗？啊。